墙内某新闻触及你灵魂。3月19日，中共中央办公厅又印发了一份通知，叫做关于在全党大型调查研究的工作方案。这份方案的主旨还是要继续加强和确立习近平的绝对领导地位，以及两个确立和两个维护的具体实践。从总体要求来看，还是要刀刃向内，解决中共党内的问题。其中调研内容的12个方向，基本围绕贯彻习近平精神，贯彻理念发展，意识形态面临的挑战，以及维护社会稳定，从严治党等方面展开。虽然文中罕见的16次提及群众，但实际上，这也不过是打着群众路线，开展党内工作的惯例。因为毛泽东在1957年发起整风运动前一年，在中共八大致辞也曾提出走群众路线。为什么我们要简单说明一下这个通知的内容呢？因为这份文件通知就是在照搬1961年毛泽东提出的倡议，甚至连名字都没改。1961年毛的这份倡议就叫做全党大型调查研究之风。而在此时此刻，习近平再一次把毛的这份倡议搬出来，这是要唱哪一出呢？从回看历史的角度来分析当下的情况，我们不难看出，习近平本身就是一个只会拿着红宝书喊喊口号，用红宝书治国的领导人。当然，他能上位，中共内部政治的权谋之术一定是高手，但是这些本质与治国无关。在治国的层面上，他或许只能翻看红宝书了。我看看我准备这个本本上有没有这个内容。可悲的是，毛时代毛泽东的治国策略还能参考一些中华文明的帝王术和历史文献，而到了习近平，就真的成了一本红宝书闯天下了。没准这本红宝书还是个简化版本。1961年，在毛泽东的倡导下，中国共产党自上而下的兴起了一场新中国历史上规模空前的调查运动。当时正值大跃进和人民公社运动如火如荼地进行时，这些运动给当时的社会带来了严重的影响。即便在现在的党内历史资料中，对于大跃进的评价也是直言给国家造成了灾难性的损失。而当时毛借此提出在全党内要大搞调查研究运动，中共官方给出的对于这段历史的总结，称这场调查运动为党在遭遇困难和挫折时重新振作和奋起起到了关键作用。但是只有了解那段历史的人都知道后面发生了什么。毛在1961年接着党内的调查运动，开启了他运动治国的时代。无论是1963年的四清运动，还是1966年开始的文化大革命运动，直至毛去世，中国便在各种运动中停滞下来。而回过头再看，毛透过一场场运动成功地打击了政治对手，并扶植新人和废除老人的政治手腕间不断徘徊，上演同一戏码。反正在毛看来，治理中国就是不能让人消停，一定要在一场又一场运动中消耗掉所有人的精力和想法。而放眼今天当下中国，不也是在一场又一场的运动中消耗着人民的情感吗？3年的动态清零运动、封城运动、毫无征兆的解封运动，再到当下强烈严重的反美反西方的运动，透过在民间挑动民族主义情绪以达到维稳并巩固自身权力的戏码，自中共建政以来一直在上演。而习近平照毛画虎的执政模式也基本能够看出，他就是个拿着红宝书毛语录来治国的人，甚至很多运动就是原样照搬，连名字都懒得改了。比如国民大食堂、人民公社、超英赶美、大跃进、打麻雀、人定胜天、消灭病毒，再到这个调查研究工作方案，就算是媒体抄袭同行洗稿，也起码改个标题吧。这回可好，连名字都不改了，这是欺负中国墙内网络封锁，查不到中共的核定本事吧？明面上搞党内调查研究，意图摆脱困境，实际上是继续树立绝对权威，大搞清洗运动。再过2年，困境摆脱不掉，是不是可以继续照搬毛的套路，搞四清、搞二次文革，或者说文革一直都没结束？实在不行，还可以用台湾这张牌，继续恐吓打台湾，继续煽动国家统一的民族情绪。到那时候，是不是所有的墙内矛盾、党内矛盾又可以成功转移了？中华民族的大救星是不是又一次出现了？走了一个毛太阳，上来一个习太阳。
实际上，这份调查研究的工作方案，总结起来就是七个字：整党、效忠、搞运动。也许过去几年，各级党员干部受到自上而下的压力，不敢妄议中央。如今经济下行，发展中出现的结构性问题太多，因此高层打算营造轻松的舆论环境。但目前的严肃政治氛围，又让人怀疑不可能出现宽松环境。就像过去1957年毛泽东引蛇出洞一样，让那些有不同声音的人通过正常渠道发声，他们好掌握有哪些人对现在的政策不满或有误解。因为最近各个领导人，包括王沪宁在政协会议的讲话，都在强调有斗争。在调查研究方案中还强调不为上，现在在中国墙内哪有不为上的，整个国家的风气都是为上，都是一把手说了算。这样的风气持续下去，对中国的政治生态、经济发展没有任何好处。如果说正面的看待这份方案，你可以理解为走一走群众路线，搞亲民政策，把表面工作再做得足一点。他们要去调查研究，现在谁能说真话？他们能得到什么真实的东西？真实的东西不是明面上摆着吗？还用得着调查研究啊？根本用不着。另外，像1957年那样，就是要搞运动了。毛泽东在中共八大开幕词中提出，中共已经成为团结全国人民进行社会主义建设的核心力量，必须用加强党内的思想教育的方法，大力克服我们队伍中的这些严重的缺点。邓小平在八大关于修改中共党章的报告中，一谈到坚持群众路线、反对官僚主义的重要性。随后，毛泽东在全党发起整风运动，以及后来的一系列运动。最后，送给各位朋友一句忠告：运动治国，红宝书治国的大幕已经缓缓拉开，自求多福吧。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欢迎点赞、评论、转发、订阅本频道，开启小铃铛，第一时间收到更新资讯。